大海退潮了，小伙伴们，咱们出发赶海喽！发现一个大海藻啊，嘿嘿，看看真滑溜！哇，我的天哪，好大的一只赤甲猴啊！收了啊，看，隔老远我以为是根绳子呢，你看它的尾巴，这是一条龙尾鱼。别藏了，我已经看见你了，收了啊！啊，还有一个送给点红心的小可爱们。哟，又是一只八爪鱼啊！来吧，来吧！我去，我去！哇塞，这个贝壳啊，好漂亮啊！喜欢这个小可爱的，打个六六六。我以为啊，就俩海螺抱在一起，仔细一看，你看看，是三个。沙滩上发现了一只猪鼻子，太萌了！喜欢的打个六六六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